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非常感谢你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秋天天气特别的干燥，天气又多变，容易忽冷忽热，稍微不注意就特别的容易感冒了。现在也是特殊的时期，大家要注意保护自己和家人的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对于快速治疗感冒、咳嗽、喉咙痛的食疗好方法。前几天我感冒了，浑身特别的难受，尤其是头痛、喉咙痛，喉咙张不开，喝不下水，更加吃不下东西，症状特别的严重的，而且伴有恶心、呕吐。这期间我一直用柠檬这样吃的，大约吃了3天的时间，喉咙的症状就慢慢的消失了。秋天天气特别容易感冒、喉咙痛的，同时我也把柠檬去除喉咙痛的方法分享给身边的朋友们，他们用过之后都说这方法特别的管用的，效果立竿见影。但这种方法并不是人都有效果的，如果大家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，也可以试一试的。我们先来准备1颗新鲜的柠檬，用手搓洗搓洗，把柠檬清洗干净。食盐具有特别好的摩擦性，还有杀菌消毒的功效，可以去除柠檬表皮的一层蜡质、农药残留。柠檬是一种不可多得的水果，可以说是世界上最有药用价值的水果之一。它富含维生素 C、糖类、钙、铁、磷、维生素 B1、第二烟酸、柠檬酸、苹果酸、高价的铁元素和低量的钠元素，具有滋养、润燥、解毒、美白、养颜、润肠通便的效果，对于我们的身体有很多的好处的。由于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菌、提高免疫力、协助骨胶原生成的多种功效。感冒的时候，一天喝500到1000毫升的柠檬水，可以有效的减轻感冒的症状。特别是刚感冒的时候，可以不用使用药物。除了抗菌消炎以及提高免疫力，它还具有开胃消食、生津止咳、解毒的功效。柠檬还能够祛痰止咳。将柠檬汁加温水加盐混合之后，可以把喉咙积聚的痰液顺利的咳出。美国泌尿学会年会上公布了研究成果，表明长期喝柠檬水能够预防尿中的矿物质，在肾内含有大量的柠檬酸盐，能够抑制钙盐结晶，从而防止肾结石的形成，甚至可以使部分慢性肾结石患者的结石减少变少。我们把洗干净的柠檬对半切开，再用牙签把柠檬籽去除，不要啦，柠檬籽特别的苦的，一定不要食用。然后把柠檬汁挤到碗里面，我们需要用力挤的，柠檬汁全部挤出来。挤出来的这些就是浓缩的柠檬汁啦。挤干之后，我们再把柠檬切成薄薄的片，不需要太多了，3片就可以。柠檬中所含的陈皮苷和油皮都具有特别好的抗炎消肿的作用。柠檬皮中有像燕窝苷的这种物质，也有消炎的作用。柠檬皮还富含特别丰富的钙质，所以我们要连皮一起泡水喝的，效果会更好的。我们把切好的柠檬片放入碗中，再加入1小勺食盐，搅拌搅拌，搅拌均匀，放到一旁腌制10分钟的时间。食盐是我们每天必吃的调味品，食盐具有清理肠胃、清降胃火、增强人体的免疫力，有排毒的功效。食盐还具有杀菌、消毒的作用。平时感冒、咳嗽、喉咙痛，我们可以空腹喝上1杯淡盐水，可以得到缓解疼痛的作用。再准备1把菊花，放入养生壶中，我们往养生壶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按花茶模式焖煮就可以啦。菊花是一种常见的中药，菊花具有清热解毒、滋阴润肺、清燥下火的功效。菊花对于风热感冒、喉咙疼痛、肺炎都具有特别好的治疗作用。
不一会儿的功夫，菊花茶焖煮好啦，颜色变得很深啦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我们微微的晾凉一会儿，晾至水温50度的时候就可以啦。这时候柠檬水也腌好啦，我们喝的时候用勺子往上挤勺，放入杯中，然后再把晾至温凉的菊花茶倒进来，搅拌搅拌，搅拌好之后再浸泡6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所有朋友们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泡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喝啦。如果感冒了，喉咙特别的痛不舒服，我们可以这样泡一泡，喝一喝。菊花柠檬盐水泡茶喝，效果立竿见影的。喝完1个小时之后，明显的感觉到喉咙不痛啦，特别的舒服。平时自己或者家里人感冒了不舒服，我都会这样泡一杯给自己喝，还有家人喝的。喝了1杯菊花柠檬盐水之后，感冒症状好了很多，鼻子也通畅啦，头也不怎么痛啦，嗓子也不肿啦。这个柠檬里面的柠檬酸能够预防感冒，可以刺激造血，有助于降低多种癌症的风险。另外，柠檬中含有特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对人体发挥的作用犹如天然的抗生素，具有抗菌消炎、增强人体的免疫等多种功效。菊花柠檬盐水可以1天喝上2次的，甚至可以多喝一点。喝之前我们可以吃一些东西垫一下肚子，这样可以减少对胃部的刺激。这个菊花柠檬盐水味道喝起来酸甜的，清爽，特别的好喝。秋天来啦，天气慢慢的凉啦，这个菊花柠檬盐水可以帮助我们抵御一些风险还有感冒的。平时我们可以多喝一些的，但是需要注意一下，菊花柠檬盐水虽然很好，但是胃酸的朋友们不要食用啦，如果使用的话会加步胃部的不适。柠檬里面含有大量的钙，人体正需要钙物的吸收，然而胃酸分泌过多的人，这些分泌物消化需要吸收钙的，从而会吸收去柠檬的钙物质。糖尿病患者也不能吃柠檬的，因为柠檬里面含有大量的糖分，而糖尿病患者最不能接受就是糖啦，吸入糖分太多的话会加重病人的病情，而且还会很严重的。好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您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